都不会成为心腹。我们读一下这两处圣经，但是重点是这个两种预备，他的态度有点不一样啊。好，我们来读这个19章第7节，好吧？要来看一下经文就会清楚。我们一起读一下。我们要因为羔羊婚娶的时候到了，心腹也自己预备好了，又四方得分光明亮洁净的细麻衣，这细麻衣就是圣徒所行的义。天使对我说：“要写上，凡被心腹羔羊婚宴的有福了。”又对我说：“这是神真实的话。”你看见没？这里说到预备，对不对？没有预备是不可能成为心腹啊。好，那21章这边第2节哈，我们也读一下吧。我又看见圣城新耶路撒冷由神那里从天而降，预备好了，就如新妇装饰整齐，等候丈夫。这里是指的所有的这个所有的信徒，前面是指的得胜的信徒，但是呢，能成为心腹都是根据有预备。那你说这是不公平吗？两者都预备了，为什么前面的就是得胜者？后面就不是得胜者啊！1000年的差别啊，是啊，就是不同的预备就带来1000年差别。那你说他们的预备不同在哪里？就都预备了吗？最好你们答不出来，这样我才可以讲。你们答出来了，那我就下台了。好，那这是读圣经啊。我们先看一下，当然我在讲之前，我先要想办法引起大家做得胜者的兴趣，对不对？如果你没有这个兴趣，说反正都一样，那我又何必有什么不同的反应呢？这个第7节19章前面的是字。好，太好了，请你上来讲。说出来。你看这个参加过壮年班就是不一样。上来了。这样才录得进去啊！这个它是存在教会的经典这个资料库里面，这不错，这就是会读经啊。这两个圣经就看到，19章的第7节是心腹自己预备好了。对。所以这个自己预备非常的重要。对。那个后面的心腹是神预备了1000年。叫他不得不预备好，自己来成全他们。在这1000年的预备才预备好。那这个自己预备好，是在今世我们还活着的时候，还没有还没有结束地上的旅程的时候，我们就自己在那里积极的预备。你这个理直气不壮，讲了这么好的一个开启，但是怎么讲呢？这个气不壮。再讲几句，气不壮，让我们觉得你讲的是真的。你刚刚讲的，所以弟兄姊妹，我们今天开始就要好好的预备。心腹是自己预备好。好，谢谢我。你有没有觉得这个圣经忽然亮起来？好，那这边我先说一下，这里说我们要喜乐欢腾。将荣耀归给他，因为羔羊婚娶的时候到了，心腹也自己预备好了。我们通常有一种一厢情愿的观念，就是说主耶稣还不来，还不来为什么？因为我们还不预备，懂不懂？所以呢，主耶稣就不能来。那既然这样，我们就不要预备，这样他就永远不来，我就永远可以过着我快乐的堕落生活。这不是你的切想吗？有的时候想想基督徒也是很痛苦。早知道我就不要被造成人，造成人就是命苦了，因为非得救不可，不得救命运更悲惨。得救之后，哇，这个人家不得救的人是到永世下火，我们得救的人今天就要开始过枯燥的生活。做人呢，还不如做个好。那所以呢，既然这样，最好我不要预备。对不对？因为他的来是根据我的预备，不是这样吗？这是我们一厢情愿的观念，对不对？所以我预备的越快，他来的越快；我预备的慢，他就来的慢。
既然这样，我不要预备，他就永远不会来，我就永远可以继续打麻将下去。哎，这也是一个亮光啊！这是你一厢情愿的想法啊。这里他说到这个，因为羔羊婚娶的时候到了，新妇也，你注意一下，这里有一个也啊，也自己预备好了。这个话的意思也就是说，这个，而且你要知道，这里也自己预备好的新妇，不是所有的圣徒，是指的那个预备好的圣徒。懂吗？在这里宇宙中有2个时间点，它碰在一起，就成就了一个美事。一个时间点就是羔羊婚娶的时候到了。你认为羔羊婚娶那个时间点完全是在于你的预备吗？不，因为主耶稣说的，对不对？他来的日子，那个就是这个婚娶的日子，是父知道，而不止你不知道。当中连我这个做人子的我也不知道，是父知道。换句话就是说，在这里有一个时间点是父来决定，是父来决定。怎么大家没有声音啊？是故意不懂，不能懂，我不想懂，我一点都不要懂，还是真的不懂，对不对呢？这个所谓羔羊婚娶的日子，就是主说他隐秘再来的日子，对不对？他隐秘再来的日子，人就问说：你到底什么时候来呢？主就说我不知道，作为子连我都不知道。这个日子被保留保密在父的手中，对不对呢？为什么？为着激励我们起来，积极的预备自己。阿门不阿门？那好，这个，所以你要知道，这个神做事都有他的时间表，都有他的时间表。该到的时候，他就是做那件事，清不清楚？但是当他做定规他婚娶的时间到的时候，有很多的人没有预备好，也有少部分人预备好了。所以啊，这个他才说也预备好了。我们先说这个也的意思就是说，他是配合那个时间好。大部分的新娘都是这样，就是礼车已经来了，就是婚娶的时候到，可是新娘还没有预备好，所以就要生气，对不对？所以就要嘟这个嘴巴，我不嫁了。你看，我遇过一个最迟到离谱的新娘，迟到1个钟头真有本事！我们全体结婚聚会在那里等他，唱诗又唱诗，赞美又赞美，他就是不出来。新郎都已经站在门口了，我跟你讲，我们迟迟不见啊，礼车来，对吧？为什么？因为他还没预备好。然后终于等了1个钟头之后，你就看那个新娘端着这个礼服，气嘟嘟的起。你不要以为这件事是容易的，阿门不阿门？你要临时在那个救急预备，那是没有这回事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讲说新妇也预备好，也的意思也就是说，他那个预备好的时间点跟羔羊婚娶的那个时间点配在一起，这是一个最喜乐的时候，对不对？那第二呢，这个就是刚刚这个，崇文弟兄是同文嘛，就是说给我们讲的很好，对不对？这个关键就在自己，对不对？你需要成为一个自己预备的人。什么叫生命成熟呢？生命成熟就是自愿、乐意。一个孩子在年幼稚的时候，他读不读书？读书都不是自己，都不是自愿，都是爸爸妈妈逼的，对不对？等到有一天他自己读书了，有时候爸爸妈妈还说：“哎呀，你今天上课太累了，休息一下再去读。”我赶快读书。你就知道他长大了。弟兄姊妹，你读经是自己去读，还是长老带领才去读？还是等到睡不着觉的时候才去读？就读了就睡着你不需要回答，对不对？你祷告是自己去祷告呢，还是教会带领要填表哎呦，这个表我都没有打勾，好难看，那赶快去祷告呀！你聚会是自己聚呢，还是别人拉你？那包括你在聚会中起来尽职，是3等圣徒呢，还是不等圣徒？弟兄姊妹，你今天差不多就已经可以知道，你是不是一个能做得胜的使徒。传福音也是这样，照顾人也是这样，对不对？这一切今天我们生活中所做的都是一样的。求主得主，好吧？让我们是一个警醒预备的人，不是等别人来推、来带、来动、来这来什么，乃是我们成为一个自己
自己，我不需要人来说，我自己，我不是因为别人催，是因为我真爱主的话。我祷告不是别人来提，所以我真渴慕亲近主。阳光啊！若是这样一个人，我们就能成为一个预备好的信徒。好，下一周的题目请问。那先关。